九色盘中寻日月，四方城里度春秋。很多麻友在麻将的这个实战过程当中啊，他经常会进行一些舍牌的打法。这个舍牌啊，有的时候是必要的。你舍对了还好，如果说你舍错了呢，原本能进5门的变成了进3门，能进10门的变成了进6门。这样的话，对咱们这手牌来说是得不偿失的。所以说，今天我就用这一手牌来告诉大家，咱们如何在麻将实战过程当中出招不丢招，舍牌舍对牌。这手牌咱们先来分解一下，一筒一个单张，3、4、5筒成牌，5、6筒是一个双面的搭子。经过咱们的分解，筒子牌这里是2搭牌挂一个单张，3个3万是克子，4万单张，7、8万两头搭，红中对的。有的麻友就问了，这个4万不能和3万组成一个双面搭子吗？首先咱们来看这个牌，咱们如果说3万对子3、4双面搭子，那么它是变成了6搭牌。咱们胡牌需要5搭牌，6搭牌、4搭牌都满足不了这个要求。而且啊，咱们拆解牌型时啊，是一定要先拆成牌的。也就是说，这3个3万成为一个克子的话，咱们就没必要再把这个4万牵扯进来了。因为咱们只有先把成牌拆出来之后，咱们才可以看到剩下的这些张数有哪些问题。麻友们一定要记住，这是拆牌的一大原则。现在咱们可以看到啊，手里已经满足了5搭牌的这个需求，但是啊，咱们手里是有14张牌的，也就是说有一个1筒，还有一个4万。现在让您去决定打掉哪一张，您认为打掉哪一张对呢？先不着急，咱们挨个来看，看完之后啊，可能您的想法就改变了。首先啊，我相信很多麻友会打掉这个1筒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1、3筒啊，它最多是只能停在，它只能是等一个夹2筒。这里的3、4万是可以组成双面搭的。有的麻友说，我宁愿我不要这个3万的一个杠牌，我不开杠，我3、4万组成一个双面搭。所以说他有这种想法的话，那么他就不会去打掉4万。在打掉1筒之后，进张有哪些？咱们来看一下。首先有一个6万，咱们摸进来6万的话，6、7、8万是成为了一个成牌。那么想要听牌，咱们是只能选择打掉4万，听在一个4、7筒的上面。也就是说，咱们这手牌啊，很大概率都是听在一个2头。摸来一个9万的话，7、8、9，也就是一左一右的问题啊。他最后还是选择需要打掉4万，最后4、7筒。摸来4筒啊，其实也非常简单，不就是也是打掉4万听6、9万吗？摸来7筒啊，也是一样啊，5、6、7筒打掉4万听6、9万。咱们这4门不管是摸来哪一张，咱们都是会听在一个什么2头的上面。那么咱们来观察一下，4门16张，我只需要减去手里的一个4筒，还剩15张牌。这15张乍一听是不少，实际上它在最大开胡这个进张数里面并不算多。什么时候咱们这个牌能进超过20张之后，才能光看质量不看数量。但是啊，咱们这个牌可能它最多也进不了20张啊。那么咱们来看完1筒了，再来看一下打掉4万。有的麻友说，哎，1、2、3、4、5组成一个5连顺，我感觉不错，那么他就会选择打掉4万。其实啊，打不打掉4万和打不打掉1筒，对咱们这手牌来说需要根据实际情况的。现在啊，咱们是按照这个牌池里的一个剩余进张数都相同的情况下怎么打。这里的话是考验技术，那么一会儿啊，我再给您讲，咱们结合实际情况应该怎么打。现在咱们因为打掉了4万，留下了1筒，所以说咱们手里的这个2万2筒是有所保留的。1、2、3筒是成牌，咱们这里的4、5、6筒啊可以组成一个成牌，也就是说筒子牌这里可以组成2搭成牌。咱们打出一个5筒之后，最后还是停在6、9万的上面。摸来4筒或者是7筒，咱们同样是怎么样打掉1筒啊这回事，然后呢停在6、9万的上面。摸来6、9万啊，咱们肯定啊也是需要打掉1筒，最后停在一个4、7筒的上面。这手牌咱们可以看到，打掉4万之后啊，咱们是有一个5门20张，减去一个4筒还剩19张。因为什么呢？
因为咱们这个4万啊是根本就没有任何进章的。怎么说呢？咱们留下1桶之后，起码1桶和3桶啊还能加一个2桶。咱们留下4万，它想有一个好的靠章，只能和3、4组成一个夹章搭，这个双面搭子。咱们这个牌3、4组成双面搭之后，它不还是得等一个2、5成牌吗？那么咱们何必还要浪费这一步呢？直接3个3万直接成牌不就完事了吗？然后打掉4万，对不对？咱们这个牌本来就是靠章一上听，没必要再去做2对牌型了。好，这里是我为什么要打出4万不打出1桶的理由啊。首先进章数上就差距比较大，差了1门，而且啊你会发现，咱们这个牌如果说切合实际情况的话，先看1桶啊。如果说1桶它的这个2桶的一个进章在牌池里是生章，或者是打出了1张还剩下3张的情况下，咱们怎么样？就肯定需要打掉4万，等这个2桶，对不对？那么咱们这手牌如果说4万在牌池里是个生章，哎，你又会想了，都这个时候了，它还是生章，是不是别家想做客啊，想开杠啊？你就要这样去想了。然后呢，你就不要去打4万了，打掉1桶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马友们，看到这里的话，您看明白了吗？一切要以实际情况为准。